Hello， 大家好，我是小雨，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很高兴能够在这里和大家见面。我们会每天准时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缤纷娱乐现在开始。刘琳在去年的古装剧中势头最猛，不管是电视剧本身还是饰演男女主的艺人，都凭借这部电视剧出圈了。特别是程毅自己还懵懵懂懂的时候呢，就被流量的大推手拽进了当红艺人的圈子内。程毅凭借着刘琳走红，很多人说是偶然现象，其实呢，他的粉丝都知道这是程毅厚积薄发的结果。他的演艺经历有很多的挫折和不顺，而他自己确确实实热爱着演员这份职业，曾在剧本和演出方面下功夫，所以呢，表演的人物呈现的是非常立体的。虽说努力不一定能够成功，但是成功之后曾经的努力一定会被人看得见，也算不辜负曾经努力的时光。而且他人红之后呢，并不飘，也不像很多忽然爆红的艺人一样拿众多的商务代言或者是参加各种综艺，还是将重心放在演戏之上，所以呢，他也是目前欢乐最受捧的男演员之一。公司对他的营销呢很下功夫，甚至因为营销过头还荣获了最佳营销案例的奖项。不管这是好事还是坏事，我们就当这是欢瑞对他的重视吧。说起其他艺人呢，可能会聊一些八卦小话题，如果谈他的话呢，咱们还是聊一聊他拍的剧就好了，毕竟他也希望大家将他当成是一位演员而不是明星艺人来看。工作认真的人一向受欢迎，他的资源一直都不错，电视剧呢也是拍得满满当当的。除了我们知道他擅长的古装剧以外呢，都市言情剧《南风知我意》是去年11月份开机的，也是他出圈之后粉丝们最期待的一部现代剧。目前《南风知我意》的待播剧景气指数呢是为 TOP3， 1月份的一个9分钟的预告片还以760万的日播放量名列第一，可见这部剧的热度了。在片花的播放当中，由于观众对琉璃中的古装扮相太深，所以很多人担心程毅的现代装的形象没有古装有说服力，但看过片花之后呢，完全就不用担心了，他的现代中扮相呢也是一骑绝尘。这部电视剧呢也是热门小说改编的，不过呢据剧组透露啊，剧情有一部分是改动的。程毅饰演的傅云深儒雅有气质，还有敢爱敢恨的勇气。在剧中傅云深是药物研发员，女主呢朱就是张雨熙的饰演外科医生，在职业上呢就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两人不仅不打不相识，而且一开始就有感情戏了。但一场车祸突然降临，傅云深受重伤，不知实情的朱俊呢对于傅云深产生了误会，然后就是转折点。半年之后呢，朱俊和傅云深经历了失望纠结之后重新走到了一起，但两人婚期在即了，朱舅呢却意外地获得了父母死因真相的线索，而上一辈的恩怨让傅云深和朱舅的关系再次陷入到了僵局。最后傅云深为了挽回朱舅，一直守护在他的左右，冰释前嫌，最终走到了一起。故事情节并不新鲜，但是从片花来看呢，制作团队还是很精良的，尤其是男女主有颜值，尤其是程毅和童南方的阳光温暖人心，对他所有的期待的粉丝赶紧期待不一样的傅云深的来临吧。吃瓜不停，娱乐不断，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如果你喜欢我们频道的话，请给出您宝贵的赞，并且记得订阅我们，同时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啦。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拜拜。